打8盘，打米盘。奶奶，打不打包谷盘？好多钱哥？大个10块，小个5块，打2个的话要便宜些。2个5块打的。哎呀，现在生意不好做，我给你打2个嘛。那就我把粮食拿出来。好，要得你记嘛。你给我打包谷和芝麻。芝麻我没打过哟。啊，不打了。那我给你打嘛，打服了你莫怪我哟。那就是你锅啊。对头。弄个小1块钱我都不打。那个锅是小，打出来是很大盆的。你把锅手一整，我不打了。奶奶，你给个机会嘛，让我先给你打一个试看嘛。你再不准我喊人的哦。奶奶，打一个嘛。甜甜，快出来那个骗子！你是做啥子的？大半天都出来骗人吗？我是打包谷泡的。耍，那是太子哥的嘛！我天天刷到他的视频，我是你的粉丝。奶奶，他不是骗子，我是他的粉丝。来嘛，帮我们打2个。要得，先拿啥子嘛？跟我先打包谷泡嘛。好，你这么年轻，现在是常住在农村吗？住农村其实更舒服，而且还可以陪伴老人。这年头年轻人回来的少啊。屋头老人年纪大了，一个人在屋头住，有个头疼脑热的，我们也照顾不到，所以说回来住也可以陪伴一下老人。你好孝顺哦，回来的感觉和外头有啥不一样吗？没那么大压力啦，每天就是在屋头，要是屋头的东西坏呀，我还可以帮他们修一修。我要是不在，他们都是随便搞一搞。老一辈呀，有的不懂。是啊，也舍不得花钱。现在冬天弄冷，也舍不得买电器取暖。现在取暖的东西又弄多，我给他们买回来也不用，说那些东西不好使。之前跟他们安装的空调，因为是农村电压不稳定，冬天又很冷，外机冻坏呀，不供暖，他们又不跟我说。老一辈们来节省惯了，可能也不想麻烦你。后面我回来跟他们换了美的的真暖空气能中央空调，他们那个有超宽电压稳定运行技术，村里电压再不稳定也能照常供暖。那个空调真的不错，走啊，我带你去看一下。走嘛。那边晚上冷的时候都有零下10多度，但是那个外接都扛得住，暖气片和地暖都能不受影响，照常制热。来坐嘛，的。你把鞋子脱了嘛，我们那个地下热乎得很。哎，你试一下嘛。哇，那个地上好热乎喽。效果恁个好啊，那个他一个月电费怕都要1两千喽。跟屋头买嘛，第一时间肯定都是考虑性价比噻。那个真暖空气能不管是制冷制热，它都是全一级能耗，而且冬夏2季都能用。你要是现在关了，老人还不习惯的耶。屋头人呢都是省钱，老是舍不得享受。其实我们给他安了以后呢，他们也很高兴。我们赚钱呢也是为了让他们过得好点。啊不是，我现在不在屋头，他们不会用那个，还专门打电话给我，让我用那个 APP 帮我们操作。装那个之后，我不在屋里，也放心了很多。这厨间的里面好热哟，包谷泡应该都好了。哎呀，不哟怕，那个好久都烤得好哦。快了，回家还是比在外头打工舒服些哈。没事就在屋里聊天儿，那种日子又平淡也幸福。哎，好了，快把那个过上。1、2、3、1。奶奶，你吃看，好不好吃嘛？